换上我们的中外援，让我们欢迎守护国土的钢铁之翼陆军 UH-60N 黑鹰直升机进场。稍后呢，将在球场上空实施震撼全场的快速升降。黑鹰直升机呢，拥有先进的航电系统以及强大的筹载能力，可借由其灵活的机动性搭载，特战部队克服地形障碍，快速投射兵力到目标区执行空中突击作战，并且还能执行空中指挥管制、弹药运载、伤患后送，还有物资空投作业等等多重任务，是国军作战与灾害救援的全能利器。请大家再把目光放向我们的中外援。先来个热情的掌声！现在车站官兵在机场完成最后的检查，通过时间警示、手臂信号以及口令，逐步确认身手、装备还有人员的状态。今天采取双门双机人作业，当口令一下，闪现小组将会迅速的顺身而下，动作干净利落。特战英雄，荣耀集结，黑鹰出神，神将麒麟。这不只呢是最帅气的登场，更代表了全体的荣耀国军守护国家的勇气以及决心。特战英雄着陆之后呢，会立刻进入了战斗的位置，采取对空地的警戒模式，守护直升机脱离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直升机呢在左侧的机身以挺开外，右侧的机身以挺而美，呼应象征了军民一心、团结合作。这次的设计呢，不只凸显了国家的战争，更展现陆军崭新的形象还有活力。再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他们！现在走上好手车的是我们今天开球的神秘嘉宾，全员热烈掌声欢迎陆军特